一大早粉丝留言说我那幅画没了，我的第一反应就是遗憾，我想应该是被补上白漆了吧。可是当我看到图片的时候，我不明白这么做的意义是什么。他只是想在平淡的生活中寻找一些小美好。一幅被300万人看过的画被人恶意毁坏，在白墙上走出的猫咪被用红色油漆遮盖，旁边写着揪卡，似乎在嘲笑绘画人的做法。是什么导致破坏者如此猖狂？让我们一起走进街边的治愈墙绘。如今动物最能抚慰人的心灵，猫狗双全也是许多人的心愿。宠物走进生活，走进社会，有人消耗时间在墙壁上绘画，他让破碎的水泥墙中长出猫，用一只懵懂的猫咪治愈了300万人的心灵，让路过这个街道的人都能看到，给别人带来安慰。从这只猫出现后，在路上的行人就变多了起来，他们有人是专门过来看这只小猫咪的，增添许多来打卡的行人。只是有人打卡展示世界美好，也有人专门破坏美好事物，并不是所有人都这么好心。有人说葛多多此举会破坏市容，让原本整洁的白墙中突然出现一只猫。对此表示，并不是所有人都喜欢猫，他这样做会让不喜欢猫的人感到不适。虽然批评与夸奖的声音都存在，但他没想到竟然会有人偷偷的将墙绘破坏。原本懵懂的猫咪脸上被人用红色油漆覆盖，旁边写着一个大大的揪卡，似乎在嘲笑绘画的人。对方的这个举动让葛多多感到十分不解，如果他真的不想让自己在墙壁上绘画，完全可以出手制止，也可以在墙上附上白色油漆，统一墙壁的风格，而不是趁着夜黑风高没有人的时候出现。葛多多花费一整天才将墙壁收拾好，并且做好墙绘，仅仅展示了3天，刚刚让这个街道多了一些流量，就被人毁坏。从他心中为这面墙打好草稿，到画作彻底被毁坏，只有4天时间，也就是说这只猫只存在了不到4天。对此，葛多多虽然感到非常遗憾，但也让他认识到遗憾才是人生常态。虽然他为了装饰城市才选择在墙壁上画画，但毕竟让别人感到了不适，所以对方不想看到这，他是可以理解的。他不能理解的是对方为什么要破坏，而不是说将墙壁恢复原样。或许其中包含更多的并不是厌恶，而是嫉妒，嫉妒他有如此高的绘画水平，嫉妒他的画被那么多人喜欢，所以他只能背后搞破坏，偷偷的写下揪卡。其实他才是那个真正的小丑。葛多多已经在许多地方留下墙绘作品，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见识到不被接受。为了装饰上海最繁华的街道，也为了不被别人看到自己工作过程，他选择在凌晨4点钟出发。在他绘画过程中，他遇到环卫工们，这时葛多多才意识到，原来他们都是为了城市面貌而努力的人。除了绘画外，他还喜欢做一些手工，曾经将自己纯手工做出的花草隐藏在生活中，送给有缘人。对于墙绘被毁一事，你有什么看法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，关注我，你想看的网红故事都在这里。